你吃辣子鸡，猪肉啷个吃嘛？全部塞进去，鸡肉都没得。你懂得辣嘛？整的不会吃，他爸爸说香噻。哇，白灼你了，太辣了，他妈！刚才是哪个送我煮的饭包子，还好意思吃？那你们快想过。啷个能啷个嘛？你们太过分了。嗯，太爽了。你咋子满足了？我都不得，我表了。 这咋全都是辣椒？菜呢？辣椒不是菜吗？你不吃我吃。啊！真香！哎呀！香！我操，身上都是驴都不敢你这么吃。